咱们这个窗户打开之后啊，这个地方碍事儿，容易磕碰到人，而且后期装一个窗帘的话，也会挡到这个窗帘的正常开关。今天教大家不花1分钱，自己动手把这个窗户给它改成180度贴在这个地方，不用更换任何配件啊。但是呢，建议2个人同时操作。第一步肯定是把这个风撑给它拆下来，把这2颗螺丝给它松了。这有2个荷叶，中间这颗螺丝啊，一般都是一颗燕尾螺丝。咱们先把中间这颗螺丝给它松下来，一颗小燕尾螺丝。上面也一样啊，咱们松这个螺丝的时候，给它松一点点就行，不要给它拿下来，松一点，不要掉下来。上面也是一样啊，这个时候的话，这边有一个人把这个窗户抬起来，让这样给它抬着，防止这个窗户掉下去。松一点之后，这个窗户就沉下来了，就沉到底了。这个地方能拖着一点劲，因为我一个人操作。所以咱们2个人的话，就要稍微好操作一点。然后现在就可以把这个螺丝松了，先松下面这个螺丝，直接给它拿下来。上面也一样啊。咱们拿这个窗户的时候，注意这里面的2个卡片儿。窗户拿下来之后呢，咱们给它掉个头，然后现在咱们把这个风车也给它拆了啊。这些螺丝都要给它放好，一会儿有用的。如果要装风撑的话，现在就可以把这个风撑装在下面。我这边的话就不装这个风撑了。把这个螺丝也给它收集起来啊，包括这个卡片，但是这个卡片一定要注意这个方向，它是怎么放的，你到时候放在这边也是一样的啊。2.5的内六角扳手把这个螺丝给它松了，这个给它放好，这个后边也一样啊，4个内六角扳手给它拧个几圈 ，OK， 上面还有一个啊。给它放好。3层玻璃啊，我一个人不好操作，所以我要用辅助工具了，实在是抬不上来，一个人不好弄。先把我这个挂扇神器给它放在这儿，这样的话就有个人托底的，就相当于，然后咱们再把窗户给它拿上来。这是3层的，我一个人刚才想不用辅助工具，实在是抬不动，有点重。然后我用的这个辅助神器，下面扣一个，上面卡一个，这样的话我就能基本上就可以简单的操作了。咱们需要把这个荷叶给它卡在这个卡槽里面，就是拆的时候咱们一定要注意看这个荷叶是怎么卡进去的，最好拍张照片。然后把咱们的小垫片给它，注意这个方向啊，给它从这儿插进来。把这几个孔对上之后，这个螺丝咱们一会儿再打，这个卡片给它塞进去，注意方向。然后对好眼儿，把这螺丝给它打上。然后中间咱们给它打一颗燕尾螺丝啊。OK， 现在咱们就可以把这个拆了。需要注意的是啊，你们没有那个挂扇神器，这个扇儿比这个洞口下来大概5毫米就可以了。这样的话，这个窗户整个就能关得上。
这个距离就要靠2个人抬着拧螺丝，然后自己调这个位置了。现在呢，咱们就等于没有花1分钱，没有更换任何配件，现在这个窗户就可以180度了。然后呢，现在窗户是关不上的，咱们再把这个给它装回去啊。这个呢叫窗户防坠器，防止这个窗户下垂的。2.5的内六角扳手。给它拧上就行了，拧紧。在这个锁头上面一点点，咱们在这儿，锁头上面一点点，看到没有？然后咱们给它做个记号，给它画条线，上面也一样啊。咱们把锁点给它装上去，这个装在这个记号上面一点点，这是刚才咱们做的记号。给它拧紧就可以了。OK， 现在窗户就关上了，这就是不花1分钱的办法。建议2个人操作，这个太重了，是3层的。这样的话，上下拉窗帘什么的，以后就不碍事了。搞定。